长得这么漂亮，怎么会是妖怪？哦！是谁送你来到我身边？是那圆圆的明月。等等，把杆子给我。我先宣布个重要的事儿，今天晚上7点钟有新品上新哦。喜欢雕莲庸的朋友们，千斤顶2代全新升级，相比1代，它的腰力和硬度都做到一个提升。喜欢雕莲庸的朋友，今天晚上7点钟不见不散。雕莲庸带你干翻水库。对了，今天晚上还给大家准备了很多鱼缸福袋发不停，今晚直播间7点钟准时不见不散，来抢福袋。